旁边人大声的问候好吗？你已经得救了，你要高唱何塞纳，赞美主耶稣，阿门，阿门。所以我们上周分享的是有关耶稣基督进入耶路撒冷圣城的时候，城里面的居民所有的百姓都高喊着什么呢？何塞纳，大卫的子孙，你是什么呢？王的子孙。那么这个进入圣城有三个属灵的意义，我们看一下前面大屏幕，整理完之后我们看今天的经文好吗？那么第一个意义代表什么？主耶稣进入圣城是为了什么呢？不是说我是凯旋的，我是胜利的，而是要走向一条死亡的道路，不是一条容易的道路，它是要面向死亡的一条道路。如果今天各位弟兄姊妹让你们面对死亡要走向这条道路的话，你们愿意吗？愿意是吧？为了主我们什么都愿意，阿门。希望你们的信心能达到这样的程度。那么在韩国有一位很有名的一个牧师叫朱吉哲吧，大概是，可能是在这个日本就是殖民地期间在韩国，那么这些日本的军兵啊，就是士兵把这些牧师都叫来了，就说你们这些都是信耶稣的，我今天给你们一个机会，你们说信耶稣你就是死就死刑，你要说我选择放弃信耶稣你们就可以活。那这朱吉哲牧师很了不起的，但我宁愿死，我也不抛弃，我也不背叛我所信的耶稣，因为我知道神会赐给我永远的生命，所以呢，虽然他的生命，肉体的生命虽然失去了，带给我们的，留给我们的是美好的什么呢？美好的见证。通过朱吉哲牧师他们的鲜血今天韩国的教会能够发展，能够复兴的，阿门。我希望我们的信仰能够达到什么程度呢？宁可为耶稣基督我们可以献上我们的生命的程度，阿门。今天很多人说哎呦，今天话题太沉重了，我们信来信去怎么还让我们牺牲生命呢？不是这样的，那个牺牲生命代表什么？放下我们所有的欲望，放下我们自己所有的想法，把神放在第一位的意思，阿门。那么第二点是什么呢？第二点就是主耶稣进入圣城耶路撒冷的时候代表什么呀？为了实现旧约圣经当中先知们对耶稣基督要来到这个世界，弥赛亚救世主要来到我们中间的什么呢？预言。所以他骑着这个驴驹进入耶路撒冷是有什么呢？是按照预言而做的。那么第二点，第三点代表着什么呀？那主耶稣基督进入圣城的时候成为了真正意义上的逾越节的羔羊。有很多人说逾越节是什么意思呀？在旧约时代以色列人在埃及地居住的时候成为了埃及的什么呢？奴隶，在这个歌珊地，所以埃及地的这些以色列人每天都什么呀？都哭求耶和华神，神呐，请你拯救我们，帮助我们离开这个什么呀？苦难之地，我们天天做奴隶，我们没有什么呀？一个正常人的生活，你帮助我们。那么在帮助他的时候，上帝拣选了一个人，这个人的名字叫什么？叫摩西，对吧？摩西来带领以色列人离开埃及地之前，法老，对吧？埃及的王法老绝对不允许他们离开的。所以呢，上帝通过摩西做了什么呀？十次什么呢？十次神迹，一个灾殃，什么这个蝇虫的灾殃啊，血的灾殃啊，还有这个什么呀，这些灾殃。这个灾殃虽然九次，但是这个法老的心怎么样？刚硬，一次说我答应了，然后又反悔，答应了又反悔。到了第十次的时候，神通过摩西说什么呢？说我要让整个埃及地所有家庭里面的长子，这个第一个孩子怎么样，都要击杀他们，所有牲畜的头生的牲畜我都要击杀的，为了让以色列人能够离开什么呢？埃及地。因为法老的心是刚硬的，但是凡是以色列人，你要在你们的家的门口涂上什么呢？羔羊的血，就这个门框上是吧，涂上羔羊的血，我看到这个羔羊的血我就越过你的家庭，不击杀你们家庭里面的什么呢？长子和头生的牲畜。那么到了晚上，整个埃及地都是什么呀？嚎啕大哭的声音。为什么？家里面的长子死了，头生的牲畜也都死了，只有以色列人在自己门框上涂上羔羊的血的这个家庭里面没有这样的事情。所以第十次灾殃帮助以色列人离开了什么呢？离开了埃及地。所以以色列人纪念神通过羔羊的血越过了他们家庭的事情，为了纪念耶和华的恩典，那么他们有一个节日叫什么呢？叫逾越节。那么这个逾越节羔羊的血
预表着代表着什么呢？代表着耶稣基督要用他的血来涂抹我们，让我们能这些罪人，我们要走向死亡的罪人，来到神面前不能够站立得住的罪人，神看到我们要击杀我们，因为我们是有罪的。但是我们的身上，我们的头脑上有什么呢？耶稣宝血的印记。神看到这个宝血的印记就怎么样，就越过我们，不会击杀我们。所以这次进入这个圣城代表着什么呢？耶稣基督真正成为了逾越节的羔羊。阿们。所以你们对旁边人说好吗？耶稣是你的羔羊，他的血涂抹了你。阿们。所以说这个看不见，但是神知道。我们相信了神的人，神用宝血洁净我们的时候，我们身上有什么呢？有耶稣基督宝血的痕迹。那么主耶稣基督进入圣城耶路撒冷的时候啊，有许多上来过节的人听见耶稣要到耶路撒冷，所以他们大声呼喊着一句话，呼喊着什么呢？说何塞纳，奉主名来的以色列王是应当称颂的。那这里面提到许多人都拿着这个棕树枝来呼喊什么呢？说何塞纳奉主名来的王是应当称颂的。这许多人里面有三种人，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里面告诉我们了。第一种人是什么人呢？我们读一下十七节好不好啊？我看下一页 ，OK， 我们一起来读一下《约翰福音》十二章十七节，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好吗？起，当耶稣呼唤拉撒路，叫他从死里复活出坟墓的时候，同耶稣在那里的众人就做见证。对，第一种人是什么人呢？见到过拉撒路复活的人，就是耶稣基督在伯大尼的时候，对拉撒路说：“拉撒路出来。”那么拉撒路已经死了四天了，但是他怎么样？他出来了。他又复活了。这些人是看到了耶稣做了这个神迹奇事，看到拉撒路复活的人，第一种人。那么第一种人是曾经亲眼看到过耶稣叫拉撒路从死里复活，并且为此做什么呢？做见证的人。这里面强调了什么呀？做见证是吧？我上周上个星期去学习的时候这个《使徒行传》一章八节有一个经文，对吧？你们要做什么呀？做见证。那个见证那个单词那个老师讲的时候，这个见证希腊语这个见证的另外的一个意思是什么呀？是殉道的意思，是殉教的意思。所以你要成为见证人的话，你要敢于面对什么呢？失去生命的危险才可以的。上周我们讲到的时候也讲过了是吧？如果有个死刑犯，他被判了死刑，但是有一个目击者，只有这么一个目击者看到了这个当时的现场，这个人不是死刑犯，是被冤枉了，他要去做什么呢？做见证。但是做见证做证人的时候有一个危险，什么危险呢？会把自己陷入到一种意想不到的危险当中。但是我们要敢于出来做见证。但是这些人为什么敢为耶稣为拉撒路做见证呢？因为他们看到了一个什么呢？神迹，看到了奇事拉撒路复活了。那么传道的这个秘诀是在哪里呢？今天家里姊妹敢出来做见证的原因是什么呢？这些人敢为耶稣基督做见证，敢说拉撒路复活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他们亲身怎么样经历到了，亲身感受到了，亲眼看到了，亲自进入到这个恩典当中，明明的知道这是神的恩典。我们今天这个李波弟兄是回来了是吧？我说你回去他要传福音嘛，给他的亲戚传福音。然后我就问我说你妈妈怎么样，信仰生活过得好吗？他说了一句话，说我妈妈她信，但是没有什么呢？没有亲身感受到过神的这种恩典。这只是什么样的信呢？头脑上的一种信，还没有完全的那个得救的确据在里面。我们传道的时候为什么我敢去传福音呢？为什么谁骂我们说我们讽刺我们我们也敢传福音呢？因为我们有什么呢？我们有亲身的经历在里面。那么各位弟兄姊妹，你们亲眼看到过神的荣耀吗？亲身感受到过神的神迹和奇事吗？如果你们感受到过，你们有见证的话，你们就不要把这个嘴闭上，我们要走到任何的地方把这个恩典告诉给别人才行的。阿们。所以我们祝福各位弟兄姊妹在2014年能够更多的亲身经历耶稣的同在，
亲眼看到耶稣基督为你所做的神迹和奇事，亲耳听到神对你所说的话语和鼓励，这样的话你就会怎么样，不知不觉的在任何的地方把这样的事告诉给别人，这是传道的秘诀的。阿们。我们2014年，我们中国宣教会的一个目标是什么呀？传道的一年，是吧？但是你们开始了吗？或者有计划了吗？或者我想给谁传福音了吗？昨天我们在宣教部这个讲道的时候，我也提到了，是吧？我们这 SMT 宣教学校很了不起的，那个培训了很多学生，培训完了就结束了。你不宣教的话，你学习宣教有什么用呢？那我们有了见证，有了恩典，你不说的话，我们计划了我们2014年的目标是什么呀？传道，是吧？那你要把这个事情告诉给别人。当你说的时候，神的恩典就会与他同在的。阿们。我们看今天的经文就告诉我们了，这些人说的时候，这些人听到了这个消息的话，他们就做了一件事情。我们看第二种人是什么人好吗？听见了耶稣的神迹就去迎接他的人。为什么呀？经文里面告诉我什么呢？我们读一下约翰福音12章18节，众人因听见耶稣行了这神迹就去迎接他。阿们。这里面告诉我们什么呀？如果你这个嘴呀不闭上，你把神的福音、神的消息、好消息告诉给别人的话，他们听见了这个消息就会怎么样呢？就会来迎接耶稣的。我们的责任只是在于什么呢？我们是传达者，我们的作用只有一个，就是我们是一个麦克风，我们是一个见证人，我们只要把神的恩典告诉给别人就可以了。但是我们这张嘴一般都是比较保守的。我上次讲到，我也提到了沉默是金，有的时候是一种犯罪，是吧？为什么呀？你不说真话嘛，你闭着嘴，只有你说一句话的话，这个事情就解决了，这个人就会平冤，就会什么呀？就会他这个冤枉和委屈就会怎么样，能得到帮助。但是你就把嘴闭上，我不说，为什么呀？涉及到我的利益，我当然不能说。但是我们应当怎么样？作为一个神的儿女，要把这些福音、好消息还有神的恩典要告诉给别人。阿们。所以我们知道这里面说什么，传了之后、听到之后就来寻找神的人，是因着谁他们能相信神呢？这些把这个福音、把这个复活的消息、把神的见证、神的神迹、神的启示告诉给别人的人，他们听到了就来寻找他。那么听到了拉撒路复活消息的人们，让死人复活并不是一般的消息。打个比方来说，我们的教会里面，对吧？我们教会里面有个人，哎呦，死亡了，对吧？又活了，死了这个一个星期了，我们都说诈尸了，是吧？这个非得吓死不可。不管怎么样，如果真的，我们就是假设，在我们教会当中有个人死了又活了，你们可以想象一下，我们教会肯定很热闹的。很多人都为了看这个，哎，这个人死了又活了，他想方设法我要来看一看。有那么个人，这个人每个礼拜天都来参加礼拜，每次都坐在最前面。所以这个消息一传呢，一传一，十传十，百传百，就整个韩国这中国人都知道了。哇，这个新疆教会有个人死了又活了。哎呀，我们新疆教会就跟那个市场一样的，你可以想象，一到礼拜天这是很热闹的。为什么呀？就为了看这个从死里面复活的人。如果真的这个人死了又复活的话，我们看现在今天的我们的新闻的工具啊，电视台、广播、什么这个网络、什么这个微信、什么 Kakao 什么，所有的这个里面都新疆教会有一个人什么死了一个星期又活了，肯定是这样的，对吧？你们觉得一个死人复活的消息是一个很一般的消息吗？是一个具有冲击性、一个爆炸性的新闻，对吗？无论在任何的年代，死人能够复活的话，完全是神迹的，完全是奇迹的。所以当时这些听到了拉撒路复活的人，你们可以想象一下，他们的心里是怎么想的？哎，有个人死里复活了，我们有救了，我们人早晚要死亡的，但是这个让这个死人从死里复活的那个耶稣，那个复活的拉撒路，我们要去看一看。那个拉撒路复活的那件事情里面有真理，拉撒路复活的事情我们要看到，我们去寻找的话，我们能找到我们人生的方向的。难道不是这样吗？一个有思想的人，稍微有一些想法的人。我在中国的时候，我小的时候上中学上高中，我的爸爸练的是气功嘛，他非常喜欢练气功嘛。为什么练气功呢？
为什么他喜欢这个佛教道教呢？寻找真理嘛。因为我们在生活当中没有人给我们告诉我们福音嘛，我们生活的传统的中国的这个社会里面，我们知道的只有道教和佛教嘛，再就没有其他的是吧？我们就以为佛教告诉我们就是真理嘛，道教对我们说的也是真理嘛，我们好好修炼的话，我们就能上到天上，我们能成为神仙嘛，是吧？天人合一，对吧？我们要是那个相信这个佛教，我这个好好的这个什么呀，这个四大皆空的话，我们将来可以怎么样？我顿悟嘛，是吧？成佛嘛，进入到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嘛。弄不好的话，轮回转世又变成什么猪啊，变成什么猴子了，什么变成鸟儿，变成什么什么，都是人想成为神的一种什么呢？一种方式。没有一个人没有不再寻求真理的，所以这些人听到了这个复活的消息，肯定要来见一见这个人。我们叫什么呀？耳听为虚，眼见为实。我们一定要看一看才行的。看到了，这些人就怎么样？就会相信的。所以我们都是从死里复活的人，你们对旁边人说好吗？你是从死里复活的人，你以前就是一个死人，但是你复活了，因为神赐给了你新的生命。阿们，阿们。我们相信耶稣基督的人都是从死里复活的人，我们以前的肉体的生命要走向死亡的，没有办法的。这是什么呀？上帝所制定的规矩，你们犯了罪，你们要走向死亡的。那个肉体我没有办法的。拉撒路复活了，对吗？他还是要死的，对吗？他老死了或者病死了，谁知道呢？反正他是死了。耶稣基督没有，耶稣基督死了又复活了，唯一一个死了又复活永远活在这个世上的人。所以我们相信的这个神，我们相信的是有希望的，我们是有盼望的。如果你相信释迦牟尼，释迦牟尼已经圆寂了，对吗？已经被烧了嘛，已经被火化了嘛，说是留下了这个什么舍利子是吧，什么这那的。现在科学家分析那不是舍利子，是这个是结石，是什么什么，我不太清楚。不管怎么样，他已经死了，他没有活过来说你们跟随我就可以什么样，就可以有永远的生命。释迦牟尼从来没有说过这样的话，说我能给你们永远的生命，没有。我们现知道的其他的宗教，这个什么呀，孔子啊，老子啊，伊斯兰教的穆罕默德呀，没有一个人说我能给你永远的生命。我们都说中国有这个，以前有一个人叫这个李洪志是吧，那当时在中国兴风作浪，很了不起的呀。中国所有的这个中央的领导啊，省市的领导，很多人都那从大街上，你就是从这边一直排到那边，都是天天在这干嘛，转的法轮嘛，是吧？转法轮，法轮功嘛。现在跑到哪儿去了？跑到美国去了，申请什么呀？政治避难，政治保护了。他说什么呀？他说我可以遥感，你们在哪儿我都知道，整个宇宙我都管理呀。他那本书里面，什么基督教的思想、佛教的思想、道教的思想，所有的这个好的这个思想，他都给拿来了。就是他是比这些神都大的神。哎呦，他要是比耶稣也大，比这个什么这个释迦牟尼也大的话，怎么还申请什么美国的政治避难呢？怎么还不敢回到中国呀？回到中国回过去一次啊？新闻里面报道了吗？偷偷摸摸回去的，换了那个身份证，换了护照，换了这个身份，回到中国又跑出去了吗？在美国买了一座山，听说是很有钱的，利用这个宗教在满足自己的私欲嘛，是吧？很多人都说过的，我是神，但是都死了，是吧？韩国有个统一教，统一教的教主说很有名的呀，统一教在世界上经济的地位很高的，很有钱的啊，我是这个，我就是代表神的人，你们喝我的洗脚水，你们就都能得到这个这个什么呀，赦免，你们罪都能得到洁净的。你们这个要结婚之前，你必须得和我睡才行的，只有通过我，你们才能得救的。死了，然后又编造其他的这个什么呀，假的这个理论，是吧？他死了，我是继承他的人，我是这个神的这个什么呀，代言人。这些异端邪说也好，通过人的努力，我们达不到神的程度。科学、医学、哲学、思想、佛教、道教，所有的宗教，我们都是努力想达到神的程度，但是到了一定的程度就怎么样，就结束了。为什么呀？人永远不能够成为神，那个电脑永远不能够成为人，是一样的。我们制造的这些机器，我们制造的这些所有的工具，永远不能够成为人，就像人永远不能够成为神是一样的。为什么？神创造了我们，我们是被造物，神是什么呢？神是创造的。
没有办法比较的一个对象。所以神怎么拯救我们呢？通过他来到这个世间，道成了肉身，通过人的形象来告诉我们真理，我们只要相信他就可以了。那我们知道了这个消息，听到了复活的消息，听到了加利说他的疾病得到医治了，听到了孟迪姊妹是吧，这个肝里面这个瘤没了我们教会当中有很多这样的见证嘛，是吧？我一祷告，我就以前那个李群姊妹祷告是吧，我一祷告那俩苍蝇就不见了。哎呀，我这在这个读圣经的时候有俩苍蝇影响我，所以他就跟上帝祷告说，上帝你看我在读你的话语，神的话呀，这么神圣的时刻，这俩苍蝇影响我怎么能行呢？奉主的名，这俩苍蝇就消失吧。过了一会儿俩苍蝇真没了，没了就出大事了，就满屋就找苍蝇啊，那俩苍蝇去哪儿了？没开门没开窗户，苍蝇不见了嘛。正找的时候，那个谁呀，谭伟袁一林弟兄回来了，说你干嘛呢？对，那是当时是谭伟住在那个地方嘛，谭伟住的地方，说你在我家里面翻什么东西呢？我家里没有钱呢，你乱翻什么呀？说我找苍蝇呢。说你为什么找苍蝇啊？我刚才一祷告把俩苍蝇倒没了现在我这找这俩苍蝇找不着了。如果有这样的神迹，这样的启示，这样见证的话，这个嘴不能闭上的呀。神让我们做他的证人，做他的见证人，把神的福音、神的神迹、神的启示要什么呀，随时随地的告诉给别人。阿们。保罗说过一句话，无论得时无论不得时，我都要什么呀，我都要传神的福音。如果你有见证的话，你就有义务有责任。神让你得到这个见证是为了什么呢？为了荣耀他自己的名，而不是让你自己一个人得到恩典就结束了。神祝福你，那个祝福没有结束的，神要通过你成为别人的祝福。阿们。如果你们看到在创世纪十二章当中第二节第三节，神对亚伯拉罕给了他一个约定，神说什么呀？我要通过你让你的子孙如同天上的星星，如同海边的沙一样，我要成为你要成为多国的父。后面又说了一句话，我要通过你们去祝福别人，你们要成为别人祝福的一个什么呀，一个通路的，你们是让万民万邦成为祝福的一个什么呢，一个通路的。你们将来可以查这个创世纪十二章。那么神跟亚伯拉罕的约定里面已经告诉我们了，不是说只拯救以色列人，我要让万民万邦万族所有的人都回到我面前来敬拜我。所以你们现在啊，今天一会儿小组活动的时候，你就整理一下，你们有多少见证，你们相信神之后有什么见证，你们都忘了，有的人是吧。我们人有一个特点，很容易忘记事情的，恨过的爱过的喜欢过的不喜欢过的，曾经我们有深刻印象的，过了一年两年三年四年五年我们都忘记了。我现在我的头脑里面我在想我爸爸和我妈妈的那个样子，有时候想不起来的。为什么？离开中国已经多少年了？已经十多年了嘛。每年回去只有五天，是吧？一年见面的时间只有五天，平均下来十年我们见面的时间不超过一个月的。那个模样我已经忘记了。问题是什么呢？我们不经常见面嘛，我不经常和他们交流嘛，我已经忘记了。神希望我们把他的见证，把他的恩典，他的好消息总是要什么呀，要回忆起来的，要跟别人去说才行的。阿们。那你们对旁边人大声说什么？你是神的见证，你是耶稣的证人，你有义务你有责任传扬耶稣的好消息。阿们。阿们。所以今天小组活动的时候，你们就整理一下，到底我有什么见证。我疾病得到医治了，我祷告我的事情得到解决了，我祷告我的考试通过了，我祷告我的签证办下来了，我祷告我们家里面谁谁谁他的问题解决了，或者是神通过什么话语告诉我在今年他给了我安慰。我们要整理下来的。我们以前在学习这个传道和宣教的这个方式的时候，我们的老师说什么呀，你们要把你们从信耶稣到现在为止所有的见证都要整理出来才可以。神也喜悦你们这样去做。为什么要整理呢？整理便于我们给别人传福音嘛。因为我们见到的人不一样，对吧？你不可能给学生传福音的时候你跟他讲这个韩国的多文化家庭国际婚姻的事情，是吧？这驴唇不对马嘴嘛，是吧？你跟他讲有关学生的这个见证，不是你的你听到的但是是真实的也可以的，可以把别人的见证也告诉给别人的。那么这些看到了这个拉撒路复活的人，
他把这个消息告诉给别人，别人又把这个消息告诉给别人，是这样的，对吧？没有直接听到的，间接的传福音也可以的，阿们。所以今天我给你们留一个作业啊，回去以后你们整理一下你们自己的见证。这个作业谁来确认呢？我们的神他来确认的，阿们。有人说，哎呀，不行，我还没有见证呢。好，没有见证也没关系，从今天开始你跟神祷告，神啊，求你，恳求你，让我在生活当中，在信你的时候，在寻求你的时候，能够有更多的见证，更多美好的什么呢？神迹和启示，在我的生活当中能够什么呀？能够通过你的恩典能够带给我，我就为你去做什么呢？做美好的证人，阿们。所以我们看到今天呢，福音呢，福音是有能力的。我们说福音，这个英语是怎么说呀？英语是这个good news 是吧？好消息是吧？那么这个好消息是具有冲击性的，具有爆炸性的。你们不要觉得传福音传道的时候我们没有力量，我们不知道该说什么，说了也没有用，不要这样去想。你们要有一个信心，福音是有能力的，福音本身能让别人回到神的面前迎接耶稣基督的，阿们。你不过是一个传达者罢了，你把神的消息，神的见证告诉给别人就可以了。工作的人不在你，在神。这个人能相信不能相信，什么时候相信，怎么相信，都不是我们能决定的，只有神才能决定他相信神的时间、场合、地点，那个机会。我们把这样的这个时间叫什么呀？叫神的时间，阿们。每个人相信神的时间都不一样的，我们觉得这个人肯定能相信神，他就是不相信。我们觉得这个人呢，他200%的相信不了，哎，他相信了。神的工作是奇妙的，我们的责任就是把神的福音传达给别人，阿们。好，我们这个拍着自己的胸口说一句话好吗？2014年是传道的一年，让我能够成为传福音的人，阿们。因为不传福音就有祸了，我一再跟你们强调啊，这个好消息你守着，你把着，不告诉给别人，你就有祸了。那个人就在那个什么呀，生死线上，这边就是死亡，这边就是什么呀，就是生命。只要你拉他一把，他就可以回到回到这个生命线上，可以得到永远的生命。你不管他，你不说，他就走向死亡。我们的责任重大不重大呢？非常的重大。神给我们的责任，我们是神的使者，我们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不懂，我们就说一句话，信神，相信耶稣，因信得救，你信他就可以得到永远的生命，也可以的，阿们。如果没学过传福音，没学过传道，你就这样去说也可以，管他别人觉得我们傻，觉得我们不聪明，觉得我们很愚蠢呢，那些都不重要。我们在天上的赏赐是大的，阿们。将来回到天上的时候，神要数算的，你让多少个生命得到救赎了呢？通过你有多少人得救了呢？在天上我们的赏赐，那个庆典，那个庆祝是大的，阿们，阿们。那么看第三种人，第一种人是什么人呢？见证看到拉撒路复活的人，亲眼。第二种人是什么呢？听到了来迎接耶稣的人，这都是比较好的。第三种人是最特别的，什么人呢？反对耶稣的人们，就是那些法利赛人，还有什么呢？祭司长们。我们看约翰福音12章19节说，法利赛人彼此说，看哪，你们是徒劳无益，世人都随从他去了。所以这里面这个法利赛人和祭司长他怎么样？他这个承认了，承认自己是不行了。你说什么呀？因为他这个亲口承认了嘛，看我们的徒劳，我们都是徒劳的，我们再努力不让他们相信，不跟随他，他们都跟他去了。说了什么呀？丧气话是吧？失败了。当然他们是不会这个什么死心的是吧？还是要害耶稣。但是在他们说完这句话之后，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人，非常重要的人物登场了。今天圣经当中的核心，这么几个人，如果没有这么几个人的话，我们今天可能得不到救恩的，是一个转折点，是一个重大的事件，很多人忽略了这个事件的。我们看下面的经文好吗？这样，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就是下这个 OK， 20节到23节，我们一起来读一下。那时上来过节礼拜的人中有几个希腊人，他们来见加利利伯塞大的腓力，求他说：“先生，我们愿意见耶稣。”腓力去告诉安德烈，安德烈同腓力去告诉耶稣，耶稣说：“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那我们看这个经文里面有几个人呢？几个什么人呢？希腊人，对吧？
当时耶稣基督所拣选的门徒都是什么人呢？犹太人。而所有的人都以为耶稣是犹太人的王，是犹太人的弥赛亚，是拯救犹太人得到永远生命的什么呢？救主。而在这个时候，耶稣基督自己的称呼改变了。耶稣基督说什么呀？二十三节说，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我们先看前面，这几个希腊人来找耶稣的时候，先找了谁呀？腓力。为什么他找腓力呢？腓力这个名字呀，是希腊式的名字，所以他们看这些门徒当中一看，哎，有个叫腓力的，他可能听懂希腊话，所以去找他。但腓力啊，听到他们要见耶稣的时候，他很什么呀？很慌张，很彷徨，很惶恐，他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他去找了一个人。找谁商量啊？安德烈。去找安德烈，说安德烈，有几个希腊人想见耶稣，这些人是异邦，这个外邦人，他们是异教徒，跟咱们没关系，咱们是让他见耶稣呢，还是不让他见耶稣呢？可能两个人这个在一起商量了半天，安德烈说，哎呀，还是让他们见吧，是吧？不然将来这个神耶稣知道了，肯定是可能会责怪我们，就让他们见。而我们正常人的想法，正常人的想法，耶稣基督可能只有两个答案。他们来说，说有几个希腊人要见你，耶稣基督只有两个答案，见或者什么呢？不见。耶稣基督的回答超过了我们的想象。他的回答是什么呢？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什么意思呀？耶稣基督是让外邦人能得救的主。当时所有的人只有一个印象，只有一种想法，只有犹太人是被神所拣选的民族。但是实际上在旧约当中，神一直在说什么呢？我要让万邦、让万民、万族都得救的。但犹太人不明白的，犹太人一直以为弥赛亚是犹太人的主。所以耶稣基督今天说是人子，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有两个含义的。第一个含义是什么呢？我要走向死亡，我要为全人类而献上我的生命。所以这几个希腊人来找他，耶稣基督回答这个答案，是代表着一个什么呀？一个转折点。耶稣基督不再称呼我是犹太人的王，也不再称呼我是犹太人的主，我是什么呢？全人类的救主，人子。这个称呼非常重要的。所以很多神学家和牧师把这个事件，这个称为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转折点。耶稣基督在这里面表达，我要拯救所有的民族，和我们有关系的，我们不是犹太人，对吧？我们是中国人，和韩国人有关系的，韩国人也不是犹太人。如果到今天为止仍然强调只有犹太人才能得救的话，那我们怎么办呢？我们都是外邦人，是吧？但是我们在灵性上，我们是谁的子孙呢？亚伯拉罕的子孙。因为在圣经当中已经描写了。有时间你们看一下使徒行传第十五章，使徒行传第十五章里面有一个会议叫耶路撒冷会议。因为什么有这个会议呢？因为出现问题了。出现什么问题啊？在这个教会当中有两种人，一种人是犹太人，另外一种人是什么呀？也是犹太人，但是什么样的犹太人呢？我们叫这个侨胞，就是在海外的，不会说这个犹太话的，在这个美国，打比方说在美国，在意大利，在法国生活了很长时间，但是他们也信了。那还有一些什么呀？不是犹太人的这个什么呀？外邦人也信了主，在同一个教会里面礼拜。所以这些犹太人强调说，你们必须接受割礼才能成为真正的基督徒。就因为这个事情起了什么呢？起了纷争，教会里面就打起来了。犹太人基督徒说，你们必须得接受割礼才行，因为我们的老祖宗给我们定的规矩就是必须在第八天割礼的，你们没接受割礼的话不行，你们必须得割礼。而另外一些人就说，我们这个保罗给我们传福音的时候没说要接受割礼，只要信耶稣就可以得救的。所以这个纷争啊越闹越大，后来闹到哪儿去了？那个耶路撒冷的中心教会，我们叫这个中央教会嘛，我们是新中央教会是吧？中央就是中心教会嘛，那个大教会。大教会里面有几个领导，谁呢？雅各、彼得啊，还有这个谁嘛，这个约翰，他们都在一起。然后保罗也来了，巴拿巴也来了，一起开会。通过祷告，他们决定一件事情：外邦人不接受割礼，不按照犹太人的习惯和方式，也可以什么呢？成为基督徒的。从那个时候开始，在使徒行传第十五章耶路撒冷会议开始认证确认外邦人可以得救的什么呢？一个事件的。所以福音开始怎么样？
开始走向什么呢？走向其他的地区的。所以我们要感谢，感谢耶稣基督在这个时候，这几个希腊人来找耶稣基督，耶稣基督的回答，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阿们。我们看起来是外国人，但是我们在灵性上我们都是神的儿女。阿们。对，所以你们对旁边人说什么？你是真以色列人，在灵性上你是亚伯拉罕的子孙，你是信心的儿女，你是耶和华神的儿女。阿们。阿们。不是我说的，在圣经当中都记载了，将来你们可以查考的。所以我们要感谢的是什么呢？我们感谢这些登场的人，非常重要的。那么耶稣基督回答说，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这个人子的改变你们要知道的，全人类的救主。但是这里面他告诉了我们一个得救的秘诀啊，约翰福音12章24节25节26节，我们看一下下一点好吗？我们来读一下，第四，对，得救的秘诀，我们来读一下好吗？这个经文我们来读一下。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一粒麦子不落在地里死了，仍旧是一粒；若是死了，就结出许多子粒来。爱惜自己生命的，就失丧生命；在这世上恨恶自己生命的，就要保守生命到永生。阿们。那个撒旦呢，有一个计谋，魔鬼。你们不要承认这个说这个世界上没有鬼，真的有鬼。那个属灵的世界是有的，有圣灵，有邪灵。有神存在，有魔鬼存在的。那魔鬼呢，有一个计划，他就希望神的这个计划要怎么样，打破神的计划。那个计划只有一个，就是把耶稣弄死就行了。为什么？他们都知道耶稣是谁的儿子呢？神的儿子。但是他就没想到神的计划是那么的伟大，那么的奇妙。我们看这下面写什么呀？得救的秘诀是什么呀？先死什么呀？后生，或者叫什么呀？初死入生。神的计划非常的奇妙，通过耶稣基督的死亡来什么完成他的计划。但是谁帮助了这个耶稣基督完成这个计划呀？那魔鬼撒旦呢，邪恶的势力，他们来帮助这个神完成这个计划。为什么呀？神如果不把自己的生命舍去的话，谁也不能把神的生命拿走的。以色列人想杀死他，想把他钉在十字架上，旁边的强盗说，你是神的儿子，你可以把自己从十字架上救下来吗？可以，难道不可以吗？完全可以。让死人能复活的神，让瘫子能够站立起来行走的神，在水面上可以行走的神，行了五饼二鱼神迹的神，让水变成酒的神，耶稣基督神迹奇事他行了很多，难道不能拯救自己吗？完全可以的。但是撒旦不知道吗？撒旦，我把你整死，我把你弄死，你这个神的计划就怎么样，就失败了。你都死了，你还拯救什么，成什么弥赛亚呢？但是神的计划什么呢？只有我死亡才能拯救人类嘛。我们中国就叫不入虎穴焉得虎子，是吧？我们得有冒着生命的危险的这个什么呀，这种觉知才可以的。相信耶稣基督是一条什么道路啊？是一条什么道路啊？复活的道路。哦，也是正确答案的。是一条阳光大道吗？不是的，曲曲折折的窄路啊。这周有一位姊妹给我来电话，就说你告诉我，我们是因信得救的人，为什么我们这条路是窄路的呢？为什么因信得救，那么有的人还进不了这个天国呢？那个信心的层次是不一样的呀。你信耶稣，你不传扬他；你信耶稣，你不相信他；你信他，但是你的心、你的行为都是什么呀？都是背叛他的。那个信心是不是真正的信心？是一条窄路的。我们选择相信耶稣是一个冒险的。我们的前面有很多风浪的，有很多什么呀，患难的。但是依靠神的信心，我们可以怎么样呢？可以得胜的。阿们。所以我们说呀，这个一粒麦子呀，结出许多子粒来，这个经文非常重要的。我们以前讲过一个见证，是吧？就是说有位牧师在教门徒培训的时候，他讲了这个疯狗，这个狗的这个见证，是吧？就把这个狗啊送上这个手术台了，这些医生带着实习生就是什么呀，做这个解剖，做解剖的时候要把这个狗麻醉嘛，是吧？麻醉之后就这肚子就拉开了，然后告诉这些学生，这是心脏啊，这是肺，这是肝，这是肠子，这是什么，这是都在里面嘛，是吧？那做完这个手术之后，然后那天就是那个老师和学生突然有急事嘛，就走了嘛，离开手术室了。那狗不行啊，
那狗那个麻醉那个结束以后他就没死啊，他就醒过来了嘛，是吧？然后就在这个手术里面就带着这个肠子肚子这个什么这个心肝肺就满地的就跑这个喊呢、啊、叫嘛，然后这些人就回来了嘛，谁也不敢碰他，谁都不敢碰。然后这个牧师就讲了说，你们现在的信仰就是这样的信仰，要么就别死，要么就活着，千万别半死不拉活的，你知道吗？你要是半死不拉活的像疯狗一样的，谁都不敢碰你。我们很多基督徒就是这样的，神说你们要把你们的生命把你们自己的老我钉在十字架上来跟随我，你们要致死己身来跟随我，你们要把你们的欲望把你们的行为把以前的那些私欲都怎么样都放下的。就是今天我们强调的，一粒麦子若不落在地里死了，你里面的那个老我欲望如果不死的话，你永远会给别人带来的是负面的影响。我们经常是这样的，我们说我们的信仰很好的，我们是基督徒，我们是信神的儿女，但是就是因为我们很多人不来教会的，就是因为我们在行为里面还有一些东西没死的，像那个疯狗一样又咬又踹又这个什么样又挠的，就是把别人都给挠跑了。嗯，我整个就你啊，你这有罪的人，你敢跟我在一起吗？我这么圣洁，我这么纯洁，你看我。嗯，别人一看你纯洁什么呀，就因为你我才不来呢，跟疯狗似的，差点没给我咬死。为什么呀？你天天指责我吗？你说我有罪吗？你说我什么不好这不好，你好到哪儿去了？你跟我有什么区别呢？你跟我差不多嘛，嘴上说你是什么圣洁的儿女，是基督徒，但我看你还不如我呢。我们像那个疯狗一样，为什么呀？我们的里面的那个老我那个欲望还没有完全死亡。所以今天我们要向前宣告一个什么呢？神求你让我们能够把我们的老我钉死在十字架上，让我们完全顺服在神的面前。阿们。这样的话可以结出什么呢？结出很多美好的果实。阿们。所以啊，我们要知道这个在这个圣经当中啊，我们看这个二十五节是吧，二十五节有爱惜自己生命的就失丧生命，在这世上恨恶自己生命的就要保守生命到永生。耶稣基督为什么说这句话呢？耶稣基督强调的这生命有两个意思的，前面的生命说什么呀，就是肉体的生命，后面的生命强调的是什么？永远的生命，永恒的生命，就是我跟你们说的你们从死里复活的那个生命，重生的生命，在灵性上的看不见，但是在我们的里面管理我们，让我们能够行善，让我们能够知道该怎样去做的那个生命，圣灵赐给我们的新的生命。你们在你们的里面都有这个声音告诉你们什么是好的什么是坏的，你们不要不承认。有的人说这个不是神的生命，是良心，良心是不可靠的。你们觉得你们的良心是完全是良心吗？不是的，良心是有缺陷的。为什么呀？良心受我们文化受我们的这个生活的这个圈子的什么呀一个约束的。你觉得那个是良心，但是在某些地方这个良心是什么呀？不是良心的。但是相信神的人有一个声音在里面告诉我们，这个是好的，这是坏的，你不应该这样去做，你应该那样去做。我们都知道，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装作什么呀？听不见，我们欺骗神。哎，神这个哎不对，这个不是你的声音，这个没听见，我们先去做了。我们甚至来到神面前祷告的时候也不祷告。曾经有位牧师他是这样的，在他上神学的时候，他这个上神学院之前上大学之前他就有一个梦想。你们知道韩国有一种电影，就是上面写着这个19画一个圈对吧，就成人电影。因为他是个神学生嘛，从小就在教会礼拜，但他有一个梦想，就是我要是上了大学我非得找一次机会我去看那个成人电影不可，到底这个成人电影是什么我一定要看。所以他就终于上了这个大学了，但上的是神学院嘛，他就到了这个礼拜六休息了嘛，在宿舍里面他就跟他们这个学长同屋的这个就撒了个谎，说我们教会有复兴会，我要去那个参加复兴会。他们说啊，快走吧快走吧啊，这不赶趟赶紧去吧。实际上他要去看那个成人电影，去了去了，在那徘徊了好长时间呢，就看呢不看呢，买也不买呀，怎么地，就然后就买了进去了也看了，看完了之后就觉得犯罪了，就来到神面前祷告来了，说神呢对不起我做错了我犯罪了我怎么能这样，就一直在祷告。但是就有一个祷告他不祷，什么祷告啊？什么祷告没祷啊？啊，我下次再也不看这个这句话，他就是不说，就是
就憋到最后，挺到最后，他没说这句话。为什么？他这说了就不能看了。我们就是这样，我们欺骗神，我们跟神怎么样叫板？我们有很多祷告我们不祷的，因为这个不能做。我们祷告了，我们说出来了，就出问题了。神非把这个给我们拿掉不可，所以他不说。所以他说呀，他说你说人的就是这个邪恶，这个罪恶到什么程度？神要把我们的欲望，把我们的老我要钉死在十字架上，但是我们就是怎么样，装作没听见。不行，这个就是这个不行，这个你绝对不能碰，这个你要碰了的话，我就真死了。我们有这样的时候。我希望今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像这个经文里面所说的一样，那个麦子呀，看起来是腐烂了，看起来是死了。如果你真的把自己的老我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神通过我们会结出什么呢？结出很多美好的果实，很多美好的子粒的。阿门。所以耶稣基督强调的这两个生命啊，前面的生命，这个希腊语叫什么呀？叫Psyche 是什么意思啊？是肉体的生命。后面强调的那个永生和生命是什么呀？这个希腊语叫什么呀？叫这个 Joy 的意思是什么呀？永远的生命。所以耶稣基督强调什么？我要抛弃我肉体的生命，才能让你们得到什么呢？永远的生命。这个真理和奥秘是在里面的，但是圣徒那个门徒们不明白嘛。而且耶稣基督也告诉我们，你们敢于舍弃你们所谓肉体的生命和老我的话，你们就能够得到什么呢？得到永远的生命。在那个时候耶稣基督说了这样的话，但是当时的人都不明白的，不懂的。我们今天我们明白，我们懂。为什么呀？我们生活在恩典的时代，因为神的恩典已经告诉我们了，所以我们要感谢神的。那么今天我要强调的是什么呀？我们要成为一个传福音的麦子。我们看下一点好吗？来，传福音的麦子。所以我们对旁边人大声说好吗？你是一粒麦子，你是传福音的麦子，要通过你结出更多的果实。阿门，阿门。不能说是我年轻的时候，就是我20多岁的时候，我有一个梦想。在中国的时候，我的梦想是什么呢？我希望通过我们这一代人能够改变中国。为什么呀？因为我对中国很失望。失望到什么程度呢？就是说我们已经没有救了，我觉得。就是我们做的，我们行的，我们都是为了自己的。年轻人都有这样的想法的。我跟很多学生交流的时候，他们也是这样说的。为什么？因为当时的中国很乱嘛，现在也是一样，吃的也是假的，用的也是假的，到处去骗。只要我能达到目的就可以，只要我的利益能够达到就可以了。就我们叫这个鼠目寸光的什么呀，这个智慧，就是为了达到眼前的利益，我做什么都行。人的生命也不重要，道德伦理都不重要。那我们中国现在已经到这样的程度了，到了水深火热的程度。你就不要觉得中国今天经济发展了很了不起，一点用都没有的。中国人的头脑现在是空的，中国人没有信仰。前两天我这个转了一篇文章是吧，人民日报写的文章叫什么呀？中国人需要信仰。因为中国人对什么呀，对共产党的这个宗旨已经失去信心了，然后呢，所谓的佛教的道教的思想也不能带给我们什么，那个心都空虚吧。所以找很多方式，就像法轮功也好，什么全能神这些异端，为什么能打动他们呢？想找到真理，但是没有。但是我有一个梦想嘛，我就在想，我是年轻人，我来到韩国，我学神学，我成为牧师，我将来回到中国给年轻人传福音。我们这一代人改变的话，将来就能影响下一代，下一代人改变的话，就能够带给下一代更多的什么呀，恩典。但是我觉得要需要好几代人的这个努力，我们中国才能恢复一个什么呀，一个健康的面貌。所以你知道吧，这个外国经常说一句话 Made in China 的话是贬义词啊，是吧？啊，中国制造的是吧，假货劣质的，质量不好。不是的，实际上啊，我经常跟韩国人我在一起交流，我说不是啊，是你们韩国人要便宜的嘛，是吧？你们给我们的那个价格不造假，那个质量怎么能上去啊？那个钱就这么多钱是吧，肯定给你整的都是那个便宜的不好的嘛。虽然这样说是有点强词夺理，但是还是想这个挽回点面子嘛，是吧？然后我就强调，我说你看人日本在中国买的产品没有一个质量不好的。为什么？人给的价格高嘛。给的价格高，所以就质量就好了嘛。但还是中国这个有很多问题。我们怎么能够改变中国呢？
你们要成为一粒麦子就可以了。我们今天的经文，如果你们成为一粒麦子，我们都是一粒麦子的话，将来你们在中国，在韩国，在任何的地方，通过你们能够改变什么呢？你们的生活的圈子。通过你们生活的圈子能改变什么呢？我们生活的这个小区。通过这个小区的改变能改变我们的社会，我们中国才会怎么样？才会有真正的改变的。阿门。希望你们有这样的梦想，不要只想着自己，我们要为我们的民族，为了我们的国家，为了我们的社会，能够 献上我们的一份力量才可以的。那这样的话我们应该怎么样啊？要成为一粒麦子的。中国不是曾经有过这样一句话吗？我们叫什么呀？人人为我，我为人人，是吧？牺牲你一个人的话，对吧？牺牲小我，对，完成大我啊。有很多这样的说法，但真的有人牺牲吗？已经乱了，是吧？我们上次讲这个春节联欢晚会那个服不服，就这个小品给我印象太深了。服不服？你到底是服还是不服？这个人他摔倒了，你不敢扶。那我记得我那次讲到，我强调的是，我们应当做什么呢？把别人拉回来的人，在那个生死线上，走在生死线上的时候，有很多走向死亡的灵魂。我们不要闲站着，不要在旁边观看，不要张望，我们要做一件事情，把真理告诉给他们，用我们的手拉住他们的手，让他们回到神的恩典当中，回到神的爱当中。我们不死的话，别的人不能得救的。我们死才能够得到真正的生命的。我们的欲望我们放不下的话，神的工作没有办法在我们当中彰显的。当你放下你所有的欲望，你自己的利益，你的想法的时候，神才会为我们工作的。阿们。我们中国有一句话叫一年之计，这是这个 古语是吧？叫十年玉树，百年什么呀？育人，是吧？所以这句话听起来真是很难。能够改变一个人，能够让一个人成才，需要100年。中国人是这样觉得，是吧？能够让一个人成为真正的基督徒，需要多长时间呢？我们不知道的，一辈子的事情，是吧？所以你们让你们周围的人，让那些不相信的人都怎么样，都能够成为基督徒，是我们的责任的。让他们能够接受，能够听到这个美好的消息。阿门。所以这个原先这个古文呢，我整理出来，我读一下，你们听一下吧。就一年之计莫如树谷，十年之计莫如树木，百年之计莫如树人。这个计是计划的意思，就是你一年的计划呀，你不如就是种些这个谷子稻子就可以了。那么十年的这个长期的计划，我们种树的话比较好的。而百年的这个计划，我们应当什么呀？我们育人才可以的，就教育人，培养人。我们中国说老师是灵魂的什么呀？灵魂的什么呀？工程师，是吧？灵魂的园丁啊，是吧？老师跟我们比不了的，我们才是真正的这个灵魂的这个园丁的，我们才是真正的那个灵魂的拯救者。不是拯救者，是神通过我们去让那些灵魂回到神的面前的。阿们。好的，希望我们今天呢能把这个经文背下来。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好吗？12章24节。我们一起来读一下。起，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一粒麦子不落在地里死了，仍旧是一粒，若是死了，就结出许多子粒来。阿们。那重新我们对旁边人进行祝愿好吗？你真是一粒麦子，通过你神要做美好的工作。阿们。阿们。我希望我们新庄教会能够有更多的麦子啊，我们将来看结果就知道了，在你们周围有没有人通过你们相信耶稣回到神的面前，成为神的儿女啊。我们2014年，我们的目标不要忘记，我们是传道的一年。得时不得时，会传不会传，会说不会说，我们都要传福音。阿门。